我们是新加坡瑞星创意华文中心，我是宋老师。今天我们要和大家分享一个有趣的故事，故事的名字叫《红气球》。红，红，气球，气球。亮亮有一个漂亮的红气球，他拿着它到院子里玩。有，有，漂亮，漂亮。拿着，拿着。院子，院子。亮亮有一个漂亮的红气球，他拿着它到院子里玩。大树上住着小鸟一家，他们看到亮亮的红气球，高兴地叽叽喳喳叫着。住着，住着。高兴，高兴。叽叽喳喳，叽叽喳喳。叫着，叫着。大树上住着小鸟一家，他们看到亮亮的红气球，高兴地叽叽喳喳叫着。亮亮不小心手一松，气球飞走了。不小心，不小心。松，松，飞走了，飞走了。亮亮不小心手一松，气球飞走了。红气球飞到大树上，被树枝挂住了。飞到，飞到。树枝，树枝。挂住，挂住。红气球飞到大树上，被树枝挂住了。亮亮哭了起来，我要红气球。哭，哭。要，要。亮亮哭了起来，我要红气球。小鸟们围着红气球，又是唱歌，又是跳舞，好开心。围着，围着。又，又，又，又。唱歌，唱歌。跳舞，跳舞。小鸟们围着红气球，有时唱歌，有时跳舞，好开心。
妈妈说，瞧，小鸟它们多喜欢红气球呀，是亮亮送它们的礼物吧。瞧，瞧，喜欢，喜欢，送，送，礼物，礼物。妈妈说，瞧，小鸟它们多喜欢红气球啊，是亮亮送它们的礼物吧。亮亮扑哧一声笑了起来，脸上还挂着眼泪呢。笑，笑，脸上，脸上，挂着，挂着，眼泪，眼泪。亮亮扑哧一声笑了起来，脸上还挂着眼泪呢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这个故事，欢迎分享，并邀请朋友们一起来听。兴趣是最好的老师，我们还有更多的精彩故事等着你们哦。让我们一起进入故事的世界吧。晚安，祝你们做个美梦。